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杨教拳剑。好，今天我们这个85式太极拳入门的这个辅导，今天我们请他来做一个单边，然后呢，我把单边讲解一下。我们这个题目主要是为了指点，然后呢再进行呢复习一下啊，就从揽雀位最后动作做到单边定势不动。讲解啊，然后第一个啊，这个单边定势，这个脚要撑直，脚后跟要撑，对，脚后跟要撑，这个第一个动作。然后这个手啊，这个手呢再竖起点，这个手要什么呢？鼻尖对着指尖，然后指尖呢对着脚尖啊，这个三尖，鼻尖、指尖、脚尖在一条线上啊，弓步还可以大一点啊，这个，然后这个手也不对啊，这个勾手，你看这个勾手我们要这样捏，对，要这样，然后这个手呢拉开以后呢，这个勾手呢要对着右脚的脚尖啊，然后呢眼睛看前面，对，啊，你这个弓步这个腿要伸直，这个是你还可以大一点啊，还可以大一点，对，不是这个脚伸直，眼睛看那里，对，这个是勾手啊，好，然后看啊，这样啊，眼睛看这里，然后你的鼻尖对着指尖，脚尖啊，这样。这个脚要伸，这个膝盖不能啊，好，就这样啊，然后这样，单边呢还有点问题啊，这个单边呢在85式里面要出现10次，我数了下啊，所以这个单边很重要，你85式你把10次单边做好了，那么你就是75次的那个动作了啊，所以这个单边很重要。我们单边前面呢是。对，揽雀位这个时候呢是这样，应该是女体按前面是推，对吧？这个时候呢，重心呢移到左脚，然后呢扣左脚，这个扣右脚，这个右脚啊要扣的厉害，要扣足啊，扣的越足，等会儿转身就方便。你看啊，我在这里看得清楚点啊，你现在看，等会儿做啊，你看好，听好啊，然后扣足，啊这个右脚啊。扣到你不能扣为主啊，那这个手呢，本来是手心向前的，把它放下来，然后扣好以后呢，有个平磨，这手身体随着左转有个平磨，我们这个手呢是磨一个椭圆形啊，这样磨过来，然后身体呢腰呢跟着手一起转，啊，转到这里以后呢，然后收回来，眼睛看左手右手回来，到了这里以后呢，我们这右手啊。要往前伸，这个时候呢，一面往前伸呢，我们左脚要收起来了，啊，往前伸，左脚收起来的时候呢，同时呢，这个右手呢做勾手，你这个刚才勾手太那个了，我们指尖合拢要把它竖起来，然后这个左手的抹到这里呢，外旋，手心对着自己啊，手心对自己，好，这个时候呢变成这样，然后提脚以后我们要左转。啊，左转以后呢，然后脚跟着地啊，你看啊，刚才为什么要把这个脚啊扣得厉害一点？因为扣得厉害一点，你转过去呢，这个脚不在一条直线上啊。然后弓步的时候，我们左脚跨过去，弓步的时候，你的手开始呢往右啊，随着往左，然后呢手掌慢慢的翻，翻过来，这个这个呢往后拉啊，这个脚跟要蹬。然后定势的时候，那就这样，我刚才讲过了啊，这个是膝盖对着脚尖，然后这个是勾手呢对着右脚，左手呢鼻尖、指尖，然后脚尖，左脚，左手在左脚上，右手在这个右脚上，然后这样啊，这个手呢要做腕，转过去一个腕，又往下沉。这个手不能往前，斜的啊，斜的往右，这个就是单边，眼睛看前面啊，这个单边做出来就好。先这个弓步做好，看好啊，先这个脚就伸直，两个手不要宽，这个手有点小啊，这就对了啊。然后重心呢，稍微移到后面一点，但是不能就做好扣脚，
扣的厉害，然后手平磨，要平磨，对，好，伸出去，眼睛这时候还看这里啊，勾手收脚以后，好，转身，慢慢转过来，脚跟着地，好，然后这样慢慢转过来，好，右手也往后拉过去，右手对着这个右脚啊，右脚手腕，对，然后这个好，鼻尖，好，现在我们看看他做的怎么样啊？啊，现在比刚才好多了，右脚跟再踩一下，对，好，好，这个就像了啊，这个我们这个单边10式，我刚才讲过了，我们把这个单边今天把大家学好啊，好，然后好可以啊，然后这样啊，来，你跟着我一起做一遍啊，来，我们2个人，你在那里啊，你在这里，我们开始来，好，你跟着我后面做啊，先推好，好，注意啊，身体先弓步，这个脚伸直，你看弓步就是弓步啊，你看啊，重心往后移一点，然后扣右脚，手放下来，平磨，好，这个时候重心回到右脚，好，手伸出去，开始勾手，左手再翻，好，慢慢的转身，上左脚，脚跟着地，然后左手往前的时候再转，啊，右脚跟踩，右手往后拉。好，就这样，鼻尖，啊，指尖，脚尖，这个手对着后面的脚跟，眼睛看前面，手斜的坐腕，要坐腕啊，就这样，啊，这就是单边啊，好，今天这个单边，可以了，比刚才像多了啊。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啊，我们在磨的时候，对吧？椭圆形，要沿着我们这个胸啊，到这里有一点含胸，再出去，哎，对，再出去，勾手，你这个勾手啊要注意。一定要往这个叫吊钩手，对，对，要这样勾，对啊。然后手翻过来，左手呢是随转随翻，要一个随一面转一面要翻过来，然后要做腕。什么叫做腕？沉下去啊，好，这就好看了啊。好，这个是入门的指点，我们今天辅导一下啊。好，我们明天再见。